这我们收到的锁是右开锁右开门的，然后我们现在给它调节一下左开的，这个锁体方向转过来，然后调节把手方向。内面板螺丝调节一下方向，把手方向。还有这个挡板要调节成左开的，放在左下方，然后我们把它安装在门上，然后先安装锁体。我们现在把锁体固定上了，然后注意一点，这个锁体需要用方杆孔和上下螺丝孔，然后还有这个地方穿线孔。按照这个注意的，这个离合箭头如果是双舌的话，一定要指向双，这个是双舌，两个舌头就是双舌，一定要指向双。然后如果是单舌，根据门的开门方向，左开单就指向左单。外面板连接就行了，这个线你来穿过去，然后方杆给它插进去，线给它连接上，然后把线塞到门方杆对准。注意一点，这个电池盒不能使劲往外掰，要往翘起来一点，然后往上面抽，然后把螺丝固定。下面螺丝固定，安装，这样就是安装完成了。然后我们测试一下，上提把手斜舌方舌可以出来，下压把手外把手是处于游离状态，